各位小朋友，我们要教的是竖线的，再来一次已经写好了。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教的是竖线。那什么是竖线呢？就像你铅笔盒里面的尺一样，画支尺给你们看。尺上会有刻度，之后通常是从0开始，0、1、2、3这样子一直下去。那这就是一个最简单的竖线。我们尺上的竖线只有正数，那我们数学上的竖线呢，一样也是一条线。我们会先画一个0叫原点，之后1、2、3一直下去。然后这边的话，0的左边就是-1、-2，之后一直下去。那这就是基本上这就是竖线的一个结构。之后我们现在如果有一点 A 点，如果 A 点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就说 A 点的位置在2。那如果有一个 B 点在这里的话，那我们就说 B 点的位置在-1。那 A 点在2就代表 A 的值是2，那 B 点在-1的话，代表 B 的值是-1。那我们现在如果刻度不要是1的话，如果有一个 C 点在这边，这是 C 点，那这代表什么呢？这代表说 C 是1和2的正中间。那1和2正中间是什么数呢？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是1再加上1半，1的1半是1/2，所以是1/2又1/2，所以是2/3。好，那我们竖线除了可以表示一个值之外呢，它还可以用来做运算。现在如果有一个 A 点，A 点在1这边好了，那如果它往右2格，右边这边，右边左边，如果它往右边2格的话，1、2，那 A 点就在这里了，这就不见了 ，A 点在这里。那它往 A 往右2格 ，A 反在1格、2格到3，所以就是 A 加2的意思，所以是3，对不对？1到3，所以是这 A 是1嘛，那1加2就是3。那如果现在换了另外一个点，叫做 B 点好了。B 点如果原本在2，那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 B 往左3格的话，代表什么？我们先画画看，来，这个1、2、3，如果到了这个 B 点，改到这边 ，B 就变成-1，那也就是说，就这里是 B 版是2，B 版是2，之后2往左边3格就变成-1，所以我们由这里可以知道，如果往右边走的话就是加法，往左边走的话就是减掉。OK。那我们现在再教另外一个东西，它叫做绝对值。那什么是绝对值呢？
这名字听起来有点酷，可是它一点都不酷，它很简单，就像这样。如果今天有一个数2好了，2是正的还是负的？一般来讲是正的，因为我们没有写这个正号。那2是正的，那如果2的绝对值是多少？这叫绝对值，就是在数字两边加很长的、很像监牢的东西，把它关起来，这叫绝对值。那2的绝对值是多少呢？就等于2。绝对值是指说，它这个值要把它变成正数。那如果今天是-2嘞，-2的绝对值是多少呢？就会变成2。那如果今天有一个数叫做 a 好了，那 a 的绝对值跟你讲说它是3的话，那 a 是多少呢？这时候就要小心点，因为由这里可以知道，2的绝对值是2，那-2的绝对值也是2，那 a 的绝对值是3，那代表说 a 可能是，没错，就是-3或是3都有可能，所以 a 就有2个答案。OK， 那这就是简单的一个绝对值。那接下来要讲的是有关线段的问题。什么叫做线段呢？就是一段线叫做线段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画一条竖线，0、1、2、1、2。那今天有2个点 ，A 点和 B 点。那我们知道 A 的值是-2嘛 ，B 的值是1。那线段 AB 会是多少呢？我们讲的线段 AB 呢，就是指说 A 到 B 有多长。线段没有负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算线段 AB 的话，那我们就要把大的去减小的。这里面谁是大的，应该很明显吧？就是这个1。那也就是说，就是线段 AB 会等于什么呢？会等于1减掉后面 A 是-2等于多少呢？负得正，所以变成1加2，这就是3。好，那线段基本上就是你也可以不用说大的减小的，你也可以小的减大的，可是不要忘记最后要加上绝对值，让它把它变成正的。如果今天是小的减大的话，2减掉1。加上绝对值等于3 ，OK， 这就是线段的算法。那线段变化很多，那我们如果讲到 A 和 B 的中间点要怎么算？A 和 B， 我们这样可以看到，这边没有刻度，所以我们就想知道这个刻度在哪边。那我们要怎么算 A 和 B 的中间点呢？中间点就要先算出 A 和 B 的长度，我们刚刚算出来是3。中间点很好算，就是把它折一半，除以2，所以3除以2等于3/2，也就是1又1/2，也就是说它的一半 ，AB 长的一半就是1又1/2长。那我们要求这个点的值是多少的话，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
代表它是这个点是它负2再往前1又1/2，或是1又往后1又1/2。那我们两个算法都可以。那我们称这个点为 C 点好了。那我们 C 点呢的位置就是负2往右，我们刚刚讲往右就是加，所以就是加上1又1/2，会等于负1/2。好，这是 C 点的第一个算法。那 C 点的第二个算法呢，就是1往后1/2，就是1往右往左就是减嘛，所以1减掉1又1/2等于负2/2。两个答案都是一样的，因为从左边去和右边过来都一样。那这是一个求两点中间点的一个问题。那如果有其他类似问题，像要求1/3或是1/4的话，就是以此类推。求1/3的话，就是 AB 线段长。AB 线段长是3，如果求1/3的话，就是除以3嘛，就等于一格就是1，所以把它 AB 线段这么长嘛，把它分成3段，所以一格就是1。那如果是4的话，就是3/4嘛，那就是说 AB 线段长，把它分成4份，1、2、3、4，之后这个其中一段长就是3/4。好，那基本上这就是我们所讲的竖线。那最后这边再提到一点竖线的表示方式。什么是表示方式呢？就像这样子，我再画一个竖线，0、1、2。我们讲，把它画长一点好了。那如果我们讲 A 花号2的话，这就代表说 A 这个点是在我们原点往右2格，也就是这边1格2格，这就是 A。那如果我们讲 B 负1的话，就是讲说从原点开始往左1格，对，就是这样。B 点在这边。好，那如果 A 不是改 C 好 ，C 的负1/3格呢？一样，就是这也分3份嘛，然后往左格1小格，这就是 C 点。然后以上就是我们竖线的课程，有问题请 email 到我们助教的信箱里面。OK， 大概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